破读学台语佮身躯动作相关的克漏字第2集316条，你嘛摇较大力咧，就是你要大力，摇大力一点啦下面有4字，听选，咱第1字读做摇，庄仔摇的摇，第2字嘛是读做摇，第3字读做样还是摇，第4字读做摇，遥远的遥。317条，吊桥行著会眩，走在吊桥上会上下晃动。下面有4字，听选，第1字读做进，还是定，第2读做眩，第3字读做摇，第4字读做准318条，寒天逐个囡仔上爱kheh-sio，就是每一个小孩冬天喜欢和别人挤在一起，挤一挤，然后借以取暖。下面有4字，听选，第1字读做有，有烧的有第2读做kheh，第3字读做烘，第4字读做活。319条，等无人，所以暂时佇遮佗，一只龜啦等无人，所以暂时一只龜，等不到人只好暂时在这里待着下面有4字，听选，第1字读做龜，挑龜的龜，第2龜就是那个肉的身体这样子第3字读做刣，刣啦就蹲下来。第4字读做龜，龜甲鼻的龜。320条，伊予人拍甲昏落去，他被打得身体蜷曲下面有4字，听选，第1字读做稳，问道的稳，第2读做温，第3字读做温温度的温，第4字读做温，气氛的温好，感谢大家收听。